2005年7月7日，亚洲首届性别与权利国际研讨会在泰国曼谷召开。来自全世界22个国家的大学、研究机构、NGO 组织和酷儿群体的学者、社会工作者和行动倡导者共500多人出席了这次盛会。这次大会由泰国曼谷马哈多尔大学人权研究与社会发展办公室与澳大利亚的亚太酷儿网络联合举办。By joining global initiatives, we send a clear message to all those who oppose our rights. 大会组织者在两种意义上采用酷儿一词。酷儿既是对所有的同性恋、跨性别、变性的行为、身份以及文化其丰富多样性的简称，也是一个术语。它描述的是吸取后结构主义、后殖民主义分析而发展起来的酷儿理论的种种批评形式。在大会和出版物中，亚太酷儿网络强调需要在亚洲语境中重新思考酷儿理论，同时对亚洲的恐同、恐惧同性恋话语和实践展开批判，并质疑西方欧洲中心主义对性和社会性别的阐述。听作家一起把这份报告写出来，我觉得非常温暖。我们是一个大家庭，我们彼此没有歧视。The future is in the bright. 这次大会的宗旨在于探讨如何将亚洲地区与同性恋、双性恋、跨性别和酷儿文化、社区相关的学术研究与倡导行动联系起来。这一行动的目标是推动社会对多元性别的尊重，支持与亚洲 LGBTQ 同志有关的学术研究与教学活动。亚洲拥有悠久的历史与多元的社会与文化，人们通常认为亚洲地区的同性恋、双性恋、跨性别和酷儿同志没有受到主流文化的强烈打压，但是这些群体同样面临被边缘化的困境。在亚洲，自1970年代起，日本、泰国、菲律宾等国家便开始有为族群争取权益与法律保障的运动，其中有些国家无视同性恋与跨性别社群的存在，甚至将之视为罪犯。1980年代开始的艾滋防治工作，为置身于这类国家的酷儿社团开启了新的文化与政治空间。到1990年代，在东亚、东南亚、南亚等地区国家，酷儿研究迅速兴起，形成重要的学术领域。尽管如此，亚洲酷儿的抗争在政治层面依然缺乏成果，许多国家对相关论题设立种种限制，而在禁锢较少的国家，近年来争取到的学术地位与研究自由也受到保守学者、政府官员及其他势力威胁。一些从事开疆拓土的研究的青年学者缺乏体制支持，社会上依然弥漫着歧视同性恋的气氛。电子技术与信息革命为酷儿社群带来了发展的契机，亚洲的酷儿社群站在社会运动的前列，运用新科技凝聚力量，开创出属于自己的新文化。这次大会正是在这一历史时刻召开的，为的是确保已有的思想文化成果，为重新审视酷儿研究与运动在亚洲地区的发展，也为加强互动与合作，在学者和社会运动者之间发展新的策略。
大会展现了亚洲酷儿研究的丰富性及这一研究对国际社会的重要性。年轻学者与研究生的参与涉猎也是本届大会特别注重的焦点。大会主题发言人 Vetit Monkbon 教授是泰国曼谷强拉隆孔大学的法学教授，他毕业于英国牛津大学，曾经在英国、法国、加拿大、瑞士、丹麦、奥地利等国家的多所人权研究机构任教。1990年至1994年，他担任联合国儿童问题的特别报告员，目前是联合国朝鲜人权问题的特别报告员。Vetit Monkbon 教授在联合国消除一切形式对妇女的歧视大会上撰写了第一份泰国报告。2005年3月23日，他荣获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两年一度的人权教育奖。评奖委员会主席评论说，这个奖项也是奖给泰国和亚太地区的。他发言的题目是国际法中的性、性别和权利对亚洲地区的影响。I hope you agree with them. No discrimination. No discrimination. And no violence. No violence. 他指出，当年曾经关押过同志艺术家的雷丁监狱依然存在，它依然影响了今天很多奥斯卡王尔德。还记得纳粹时代的粉红色标记吗？幸运的是，对人权的倡导提供了一个桥梁。作为基本的人权原则，无歧视是关键，人人平等是关键，无论其种族、性别、社会地位、性取向如何。Non-discrimination is key. Treat everyone decently, irrespective of a person's race, gender, social origin, or other status. That is the message. 觉得这个大会能够举办哈，是一个奇迹啊。新加坡的法律是禁止同性交配啊，一路来新加坡就有一种有一个同性恋的这个族群，可是要等到1990年代才有足够的这个同性恋者觉得我们不应该接受这种法律的这个不公平。就是越来越多人要参加我们的运动，想把它登记啊，成一个合法的这个团体。2004年第二次登记没有成功，一定会有第三次的登记，一直做到政府新加坡政府能够把公认我们是一个合法的、有这个权利在新加坡活动的一个家庭。大会发言和小组讨论分3天进行，讨论的议题分别为权力、文化和健康。会议共收到165篇研究论文，其中的共同呼吁是争取人权与学术研究自由。在这一主旨下，大会发言和小组讨论的主题包括性健康与性教育、文化再现、美学和媒体、亚洲语境中的酷儿理论、女性主义和文化研究、对亚洲以异性恋为规范这类话语的批评、对西方中心话语的批评、亚洲酷儿人群的历史和文化、亚洲的文化价值、宗教和性、性教育与亚洲的酷儿群体。与会者还讨论了相关的社区能力建设问题，包括如何与政策制定者以及媒体就酷儿议题展开交流。如果跟媒体讲，而且媒体又很正面报道的话，这有利于整个社会读者准确的认知同性恋现象。现在是大会第一天的小组讨论，这个会场讨论的是酷儿研究在中国。三位发言人分别探讨了中国男女同志的历史、北京女同志身份与社区形成以及酷儿理论与中国法律的关系。
这里是泰语组，这里讨论的是泰国媒体对性的多元性的再现。通过媒体进行有关性的多元性的教育，这对个人和公众都将产生影响。读者包括具有各方面性取向的个人，他们构成社会大众的一部分。需要讨论的是，媒体这类表达如何在个人和社会之间发生作用，又如何影响到个人和大众对性别形象、角色和生活空间的理解。第一天下午，大会发言的主持人向与会者介绍大会的第二位主题发言人，台湾中央大学性别研究室的何春蕊教授。他说，2003年，13个保守的 NGO 组织因为性别研究室网站的大型数据库联合起诉何教授，但学生、学者、行动组织和来自全世界的强烈呼吁形成对何教授强有力的支持，在座的很多人也加入了这个行列。何教授在法庭上展开自我辩护，在地区法院和高级法院以胜诉告终。何春蕊的发言题目是全球治理对亚洲酷儿不好吗？他说，我要集中探讨的是全球治理在亚洲出现的重要发展，它不仅对亚洲酷儿人群的生存有着强烈影响，而且对这一地区的酷儿理论和酷儿政治提出了严峻的挑战。首先，全球性的道德规范霸权取得重大进展，他竭尽全力启动新的立法和诉讼来对付酷儿的文化表达和社会影响。其次，打着保护儿童的幌子，利用并将这一说法当作普遍的要求，实际却强化异性恋霸权，打压文化多元性，并且把这种多元性看成是造成社会困扰的原因和对儿童的危害。那国内来讲，酷儿这个概念还非常新，像歪歪论坛上有讲嘛，他说酷儿在大陆好多人不知道，所以不觉得有什么不好的，有好多异性恋至少不知道，同性恋社区呢，有些人知道，但就我的了解，蛮排斥这个概念的。因为这次看来，从研究水平的差距、概念，包括概念的深入以及更新，我觉得大陆学者真的落后了好大一块。7月8日，大会进入第二天，大会发言的议题是亚洲酷儿、本地产品、西方引进还是杂种混合。亚洲酷儿研究最热门的议题之一就是亚洲多种多样的跨性别男女同志身份和社群。通常由人类学家进行的有些研究聚焦于这一地区 LGBTQ 的本地或本土特征，他们强调的是亚洲酷儿主体利用本地文化和历史资源来建立叛逆的文化时，它的自主性和能动性。而通常由政治学家和健康研究专家进行的研究，则把现代亚洲酷儿描述为西方引进的，或者是对外国，特别是美国的男女同志身份模式的借鉴。还有的研究受到对全球化的后结构主义分析的影响，这些研究强调酷儿身份的杂种特色，它具有普遍性，无论在西方还是在亚洲都是如此。现在发言的是 Stuart Cole， 他来自新加坡，是以赋权亚洲同志为使命的网站亚洲男女同志网的创始人。他说，我们是从少数勇敢的人开始的，而这几年来有人不再介意采用自己的照片并在网上公开自己的身份，他们变得自信自在，这些在几年之前都是不可想象的。互联网赋予了人们力量，也推动了这些身份的形成。
来自纽约华人性别研究中心的代表严君平介绍了这个中心的项目情况。他说，我们的使命是鼓励与性和性别相关的讨论，致力于在华人社会中消除针对性少数族群的歧视。在小组讨论中，与会者分别就全球语境下亚洲酷儿的权益、反击歧视、伊斯兰和印度文化中的跨性别群体、日本的酷儿实践、同志健康以及酷儿文化、电影等问题展开了交流。这个小组会所讨论的议题是，在亚洲，作为同性恋电影或酷儿电影 DV 电影制片人意味着什么？影视作者接受或拒绝同志、酷儿标签有哪些原因？这些会不会使他们陷入被隔绝的小圈子？是否有助于建立联系、获得认可或者得到资助？还有，被指认为同志影视作者在亚洲或其他地区能够有哪些放映机会？亚洲同志酷儿电影制作有共同的渊源关系吗？一个出了柜 的电影 的导演，他都未必一定可以去表达到他心目中所想的我要正面去表达同志的身份。同埋好多時候表達，我哋叫 representation。好多時候我哋表達嘅嘢，我哋想用電影，我哋想用文字去表達嘅嘢，有時都唔係我哋自己控制去表現到嘅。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後現代主義裡面一樣嘢，就話，我哋唔係控制緊呢個社會嘅文化，而係呢個社會嘅大文化控制緊我哋。这里是泰语组的讨论，这里讨论的议题是性的流动性在泰国。发言者指出，个人性身份的改变可能是个人的社会存在丰富经验的结果，这些经验包括个人对性别身份、性角色变化的认识，包括对个人亲密关系的感知和期待。改变性身份的可能是因为社会走向开放，生活方式变得多样化，个人的性别和性身份的表达也因此得到接纳。这个小组讨论的是，在何种程度上，个人的性和性别身份的变化在特定的性群体中受到限制，而个人又是如何处理这些变化的，还有社会如何对这些变化做出反应。那这次的话，肉身相见，其实有另外一种对面交谈的机会。这个会议里面进步的运动的观点少，因为多半都还是在认同政治，都是在这个 NGO 的团体的层次。那学术研究方面也以这个实证研究为多，而比较没有很深入的社会的文化的这个层次的比较复杂的这个研究。也许这是以后可以多发展的一些方向。我觉得这一次在特别是在谈这个酷儿理论和学术研究部分的话，其实是比较少谈少。反思自己一个学术研究这个领域里面的一些方法学上面的局限性，或方法学上面的一些假设。那你有什么样的方法学，什么样的假设，其实会生产出来什么样的知识？那个局限性，我觉得是在这次的会议当中还没有开始去反思的。我希望能够有这种跨领域的，然后比较更深入到了人的生命的这种研究。经过三天的紧张讨论，大会在7月9日进入最后一个环节，讨论未来的行动策略。来自台湾性别人权协会的秘书长王平在大会闭幕式上发言。我认为这个大会带来一个很重要的连结的力量，让我们彼此看见，它必须是一个，我对这个大会的期待，它必须是一个能够持续的而且充满希望的往前发展的运动和学术的集结。我们认为只有草根的群众力量是最可靠的，最需要我们与它靠近的。所以我想有一个期待是，我们在这里，我们中间有不同的世代，有不同的区域，不同的文化背景，我相信我们可以真的携手往前迎接一个彩虹世界的革命未来。谢谢。
彩虹革命的意思很简单嘛，我认为我们搞运动就是要搞革命嘛，我们哪有在这边什么听主流的话做主流要你做的事，我们又是不是服务人员，我要当服务人员我就进主流机构做了。那革命就是说大家一起来，这是一个需要战斗的一个时刻。彩虹很简单， Rainbow，我觉得它是一个多元结合的意义。当然在整个同志运动里头，同志一直在用彩虹这个代号，那可是我更认为彩虹不只是同志专门享有，虽然同志这个概念我们已经把它扩大是 LGBTQ 等等，可是我觉得可能还不够，你每加一个字进去其实就有一个限制。我觉得彩虹应该回到我认为在美国民权运动的时刻，它用彩虹是一个 coalition， 也就是说这个多元的包含是永远不可能有界限的，大家都在一个彩虹的，我怎么讲，包围之内吧，就光在天上，你就在光之下，每个人都在里头，没有人应该区隔在外，那就说大家一起来搞革命，这是我的意思。所以不要坐在椅子上了，不要只跟学术资源谈话，不要只跟 NGO 跟政府谈话，我们应该自己彼此互相互动，弱势的结合在一起。我觉得学术跟运动是可以一起工作的，我们也是同志关系，这个 Congress 的关系，所以我是呼唤大家一起来搞革命，别坐在那儿了。A different culture in this region, and it's amazing to learn so much different things. So this conference is really a great opportunity. Where are you from? I'm from Singapore. We are actually a counseling agency. Can we say counseling agency? Yeah, a counseling agency in Singapore, focusing on gay and lesbian and transgender group. So this is the first time I learned so much about the transgender group in Asia.Thank you very much. Yeah. Where are you from? From India. My name is Geeta from India. I'm an activist more than an academic. But I think what this conference did was gave us lots of ideas and concepts and more to think about. And it was a big surprise. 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after the conference? Publicize this conference to others and talk to people about all the things that were discussed here so people come the next time. And to get a bigger South Asia presence.It's been more East Southeast Asia rather than South Asia, and we have a lot of academics and activists in South Asia that could contribute and learn from this conference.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I guess in a nutshell, the best thing I could say is it's very groundbreaking, and I'm really impressed by all the participants of this conference, the type of dialogue that we had, and my main thing is just encourage that we continue this dialogue after the conference, and hopefully we'll be able to meet again real soon to.See where we've progressed in terms of, you know, gender, sexualities, and identities. Just worldwide, I think that it's been a really good conference. We're very proud to be a part of this conference. We think that it's something that's very groundbreaking for so many different Asian countries and scholars, researchers, grassroots, NGOs, people to come together, share their experiences, learn from one another. And I sincerely hope that everyone takes itsomething away from this and feels inspired, has learned something new, and is able to work together towards a better good. Asia, we talk a lot of many terminologies.Seneca's words about this conference is another sex tool. Whether or not I was not surprised because, you know, the attitude of the majority of the people in Thailand is still rather negative towards gay, lesbian and transgender. Although our society is open, but you know, you can change their mindset. So I was not surprised. What I was surprised with that, they said that without thinking, without taking any minute or any second to think, in the sense that these people, gay, lesbian and transgenders, they are human beings like us. And you know, they should enjoy freedom of that, especially choose their own sexual orientation. So I was surprised, you know, because